今天是2021年5月23号。你好，这是留日生活博主老孙，来自日本富山市。今天来菜地把大蒜收了。这2天连续下了3天雨，雨后的杂草生机勃勃，2天的功夫就长这么高，长满了菜地，让你感觉到世界上最有生命力的就是杂草。今年的大蒜个头长得很大，看到这收获的果实，让人非常高兴。直接拔蒜，结果拔断了2颗，可以看出蒜根扎得很深，还是接触于贴鲜，撅起来以后再用手拔吧。这批大蒜是去年9月下旬开始播种的，到今天5月23号，在菜地里生长了8个多月。今年2月份的时候，经历了富山市历史上最大的一场大雪的蹂躏。当大雪化去，看到被大雪压塌的软软的肉小的小蒜苗，当时根本想不到能长到今天这么大的果实。大蒜的营养成分相当丰富，而且还具有很好的食疗以及药用价值。大蒜鳞茎中含有丰富的蛋白质、低聚糖和多糖类，另外呢还含有脂肪、矿物质等等。100克新鲜大蒜当中含有4.4克蛋白质、0.2克脂肪和23克碳水化合物、0.7克粗纤维。大蒜中还含有丰富的含硫化合物，其中大蒜素具有杀菌、抑菌、抗癌、抗衰老等医疗保健功能。大蒜素的前体物质是酸氨酸，大蒜中的酸氨酸以稳定污臭的形式存在，在酸氨酸酶的催化下形成无色油状物大蒜素。近年来，人们越来越重视大蒜，大蒜制品也成为当今世界被人们最推崇的保健食品之一。自从19世纪巴斯德明确地提出了大蒜素具有一定的抗菌活性后，许多学者对这方面的研究产生了兴趣。由于大蒜素具有杀菌力强、抗菌谱广的特性，因此大蒜素也被称为植物性天然光谱抗生素。近年来，国内外学者对大蒜素在医药以及畜牧业等多个领域进行了广泛的研究。我每年都种大蒜，收了的蒜推回家以后，赶快整理收藏，能吃1年。如果吃的不够了的话呢，再到超市里买。日本超市里卖的蒜几乎全是从中国进口的，大部分来自我们山东的滨州市，价格相当贵。一袋里边3头蒜卖100日元，相当于6块钱人民币，也就是说1头中等的蒜相当于2元人民币，价格相当贵。今天又采了这么多蒜苔，中午又可以做蒜苔炖肉吃了。蒜推回家以后要赶快整理晾干，如果不晾干，在潮湿的环境下很快就会发霉。但是呢，又不能在强烈的日光下暴晒，所以呢，要赶快把蒜整理干净以后便起来，放到阴凉的地方进行风干。把这些挂出去。大蒜在储存前应该怎样处理呢？首先把外皮带有泥土的一层剥去，然后再用刀把根部切去，这样呢，一个干干净净的大蒜就处理好了。先把这个蒜给挂起来，之后再把它们编起来，编成一个长辫，挂到阴凉处风干就可以了。我提着这边蒜，准备把它挂到树上去。你马上就走？哎呀妈，这个大蒜别的。你让大蒜留种哈，你把大的留出来。是啊，那我都编了。编了，你看有的是。
那我这样子单独的放。每年这个时候，剥蒜、变蒜都是孩子他妈大显身手的时候，可能干了。一天的功夫将这些蒜全部拔好，变起来，挂到树上晾起来。你看，这片大蒜我挂在树下边，这里通风，并且呢太阳照不到，几天的功夫就会风干。大蒜呢不能放到太阳底下进行暴晒，一定要放到阴凉通风的地处进行晾干。为什么不能进行暴晒呢？因为大蒜在太阳底下暴晒之后呢，会出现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就是会软化。一旦软化了以后，这个大蒜基本上的商品价值就失去了，再存放的话很快就会烂掉，所以说不能暴晒。另一个不能暴晒的原因是，大蒜经过暴晒以后，蒜瓣很快就会裂开，也不适合保存，所以呢一定要放到阴凉处通风晾干，和保存洋葱一样，通风晾干就可以了。我每年都是挂在树上，下雨的时候呢再拿到屋里面去，不下雨的时候赶快拿出来让它通风。拔好的蒜怎么变起来呢？这是孩子他妈去年变蒜的镜头。女同志会编辫子，一看就会，一看就明白。今年变蒜的镜头忘了拍，所以我就拿出去年的变蒜的镜头给大家展示一下。是妈妈教你的。今年一共收获了这么多蒜，变起来以后就成这样了。然后呢，把它们挂到树上，就成这样了。大蒜啊，起源于中亚和地中海地区，汉朝时期被引进到中国，9世纪传入日本和东亚地区。16世纪前叶在非洲和南美洲出现栽培，18世纪的时候传入北美洲，现在呢已经在世界各地广泛栽培。大蒜的鳞芽又叫蒜瓣，在植物学上是短锁茎盘的侧芽，是大蒜的营养储存器官和繁殖器官。鳞芽是由2层鳞片和一个幼芽组成的。确实啊，有实验表明，大蒜中的某些功能活性物质具有一定的杀菌作用。大蒜中含有的含硫化合物和汉硒化合物对防癌也有一定的积极效果。每天食用大蒜的量保持在1头是比较合理的。为了更好的保留有效成分呢，吃蒜泥儿是最好的方法，会减少一定的刺激性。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请你点赞、留言、分享给你的朋友和家人。谢谢你的观看和陪伴，我们下个视频再见。